My dear brothers and sisters, 我亲爱的弟兄姐妹，我已祈求能在你们亲自追求幸福的时候有力量助你们一臂之力。有些人可能觉得自己已经够幸福了，不过想必没有人会拒绝获得更多的幸福。每个人都渴望能获得保证，得到永久的幸福。天父和他的爱子耶稣基督以及圣灵所赐予的就是这份永久的幸福，且已赐给他每一个现在、将来亦或是过去来到这世界居住的灵体孩子。他们所赐予的有时又称为幸福计划。先知阿尔玛在教导他深陷罪恶惨况的儿子时，是这样称呼那个计划的。阿尔玛知道，对他的儿子或天父的任何一个孩子来说，邪恶绝非幸福。他教导他的儿子，使自己越来越圣洁，才是通往幸福的唯一道路。他清楚指出，我们透过耶稣基督的赎罪得到洁净和完全，才有可能更加圣洁。唯有靠着对耶稣基督的信心，不断的悔改，遵守圣约，我们才能取得心中渴望体验并留住的永久幸福。我祈求今天能帮助各位了解，若要更加幸福，个人就要更加圣洁，并让各位会按着这个信念采取行动。因此我要分享我自己知道我们能做什么，使自己有资格获得那份让自己变得无比圣洁的恩赐。先不说别的，光是经文就教导我们许多可以圣化自己，使自己变得更加圣洁的方法，像是运用对基督的信心，展示我们的服从、悔改、为神牺牲奉献、接受神圣教义，以及遵守与神所立的圣约。要获得圣洁这项恩赐的资格，需要谦卑、温顺和耐心。我渴望变得更加圣洁的一个经验发生在盐湖圣殿。我第一次进圣殿的时候，几乎没有人告诉我该期待什么。我以前在圣殿外看过归主为圣和主的殿这样的字，我有一股强烈期待的感觉，但也怀疑自己是否已准备好进去。走进圣殿的时候，父亲母亲走在我的前头，我们被要求出示推荐书来证明我们配称。我的父母认识在推荐书柜台的那个人，所以他们稍微逗留了一下跟他说话。于是我自己一个人走进一个很大的地方，那里每样东西都闪亮洁白。我抬头望着上方高高的天花板，天花板仿佛广阔的天空。在那瞬间，有个清晰的念头临到我身上，我曾经来过这里。接着我听到一个非常轻柔的声音，不是我自己的声音，那轻柔的声音说，你从来没有来过这里，你现在想起的是你出生前的一个片刻，那时你在一个神圣的地方，就像这里一样。
你那时感觉救主就要来到你所站的地方。你当时感到幸福，因为你急切地想见到他。在盐湖圣殿的那个经验，虽然只有片刻，但每次回想起这件事的时候，仍带来平安、喜乐以及安静的幸福。我那天学到一个多次获得确认的教训，那就是圣灵用微小的声音说话。当我心中有属灵的平安，就能听见它。它带来幸福和确定的感觉，让我知道自己正变得更加圣洁。而那样的感觉总是带给我第一次进入神的殿时所获得的幸福感受。你在自己和别人的生活中都看过因为更加圣洁所得到的幸福奇迹。最近几周，我去拜访一些卧病在床的人，他们对救主充满信心，带着愉快的面容面对死亡。其中有位男士被家人围绕，我和我儿子进去的时候，他和他的妻子正在轻声聊天。我认识他们好多年了，我看到耶稣基督的赎罪在他们和他们家人生活中产生功效。他们已一同选择停止治疗，不再延续他的生命。他跟我们说话的时候，现场有股平静的感觉。他面带笑容，表达对福音的感谢，感谢福音淬炼了他和他所爱的家人。他谈到他在圣殿服务时的快乐时光。在他的请求下，我的儿子用圣化膏油膏抹了他的头，我则印证了那膏抹。我在那样做的时候，清楚感觉到他很快就要跟他的救主面对面相见。我应许他会感觉到幸福、爱和救主的认可。我们离开时，他面露温暖的笑容。他对我说的最后一句话是：“告诉凯瑟琳，我爱她。”多年来，我的妻子凯瑟琳一直鼓励她家庭的后代子孙接受救主的邀请，来跟从他，订立并遵守圣约，这样才能有资格获得随之而来的幸福。这样几个小时后，他离开了人世。他过世几周后，他的遗孀带了一份礼物来给我和我的妻子。我们一边聊天，他一边笑着愉悦地说：“我原以为我会感到悲伤和寂寞，结果却感觉非常幸福。你们觉得这样没问题吗？”我知道她非常深爱她的丈夫，也知道他们夫妻俩过去非常努力去认识主、爱主、为主服务。所以我告诉她，她的那份幸福感是神所应许的一项恩赐，因为神已借着她忠信的服务使她更加圣洁。他的圣洁让他有资格获得那种幸福。今天在座的一些听众可能会问，为什么我没有得到应许给忠信者的那种平安和幸福的感觉呢？我经历过可怕的逆境，也一直保持忠信，但却没有幸福的感觉。即使是先知约瑟斯密也面临过这种考验。他被囚禁在密苏里利伯蒂监狱的时候，曾祷告祈求获得帮助。他对主一直都很忠信，也愈发圣洁，但却觉得幸福离他很遥远。主教导了他有关耐心的一课，那是我们每个人在今生这段考验期间
有时需要，甚或是长期都需要的。以下是主给他这位忠信但受苦的先知的信心。如果你被丢到坑里或凶手的手中，并被判死刑，如果你被丢进深渊里，如果汹涌的波涛想要谋害你，如果狂风与你为敌，如果诸天聚起黑暗，一切元素都联合起来阻挡去路，尤其是如果地狱的口也向你张大嘴巴要吞没你，我的儿啊，你要知道这一切事情都将给你经验，对你有益处。人子曾降下低于这一切，你比他更伟大吗？所以持守你的道，圣职必留在你身上，他们的界限已定，他们不能越过。你的日子是知道的，你的年数不会少，所以不要怕人所能做的，因为神必与你同在，永永远远。主也给约伯同样的教导，约伯付出惨痛的代价，才使得赎罪能让他变得更加圣洁。从经文对约伯的介绍，我们知道他是圣洁的。经文说，乌斯地有一个人名叫约伯，那人完全正直，敬畏神，远离恶事。接着，约伯失去财富、家人，甚至个人的健康。你们或许记得，约伯曾怀疑自己，在经历较大的逆境，成为更加圣洁后，是否就让他有资格获得更大的幸福？因为在约伯看来，圣洁似乎带来了不幸，但主给约伯一个矫正的课程，就像他对约瑟斯米那样，他让约伯用灵性的眼光来看待自己心痛欲裂的情况。他说，你要如勇士束腰，我问你，你可以指示我，我立大地根基的时候，你在哪里呢？你若有聪明，只管说吧。你若晓得，就说，是谁定地的尺度？是谁把准绳拉在其上？地的根基安置在何处？地的脚石是谁安放的？那时，晨星一同歌唱，神的众子也都欢呼。然后，约伯为自己指称神不公平而悔改之后，神让他用一种更崇高、更圣洁的方式来看待自己的考验，确实悔改了。约伯回答耶和华说，我知道你万事都能做，你的旨意不能拦阻。谁用无知的言语使你的旨意隐藏呢？我所说的是我不明白的，这些事太奇妙，是我不知道的。求您听我，我要说话。我问你，求你指示我。我从前风闻有你，现在亲眼看见你，因此我厌恶自己，在灰土和炉灰中懊悔。约伯因悔改而变得更加圣洁后，主所赐的祝福远超过他之前所失去的一切。但或许对约伯来说，最大的祝福是透过逆境和悔改变得越来越圣洁，他在有生之年有资格获得更大的幸福。单靠祈求所谓更加圣洁是不会来到的，去做所有必要的事，让神来改变我们，他才会来到。在我看来，关于如何在圣约的道路上进步，变得更加圣洁，罗素纳尔逊会长已给出最好的忠告。
他在指出那条道路时敦促我们说，体验每天悔改的强化力量，体验每天都做得更好一点，变得更好一点。当我们选择悔改，就是选择改变。我们让救主把我们变成最好的自己。我们选择在灵性上成长，获得喜乐，因他的救赎而喜乐。当我们选择悔改，就是选择变得更像耶稣基督。在我们努力变得更加圣洁时，纳尔逊会长接着这样鼓励我们，主并没有期望我们在此时此刻就成为完全，但他确实期望我们变得越来越纯洁。每天悔改是通往纯洁的途径。达林·乌克斯会长在较早期的一场大会讲词也帮助我们更加清楚了解我们要如何变得更加圣洁，以及我们要如何知道自己正朝着圣洁迈进。他说，我们要如何获得灵性，如何达到有圣灵及经常为伴的圣洁程度，如何以永恒的眼光来看待与衡量这世上的事物。乌克斯会长的答案开头便说，要对耶稣基督有更大的信心，将他视为我们慈爱的救主。这样做会引导我们每天寻求宽恕，并借着遵守他的诫命来记得他。当我们每天饱想他的话语，就会对耶稣基督有更大的信心。圣诗使我更加圣洁，则是建议以祷告祈求帮助的方式来使自己变得更加圣洁。作者很有智慧地点出，我们所寻求的圣洁是来自慈爱之神的一项恩赐，会在我们尽力而为后日复一日赐给我们。各位记得他最后一段的歌词，使我更加清白，更能战胜敌，更欲脱离俗世，更念老家里，更配进入天国，更加有用处，蒙福更加圣洁，更像救主你。不论我们个人的情况如何，在返回天家这条圣约的道路上身处何处，愿我们能更加圣洁的这个祈求都能得到回应。我知道一旦我们的请求蒙得应允，我们必会越来越幸福。幸福可能会慢慢来到，但终会来到。唯从慈爱的天父和他的爱子耶稣基督得到那样的保证。见证约瑟·斯密是神的先知，罗素·纳尔逊会长是我们今日活着的先知。父神活着，他爱我们，他希望我们以家庭的形式回家，回到他的身边。我们慈爱的救主邀请我们在返回天家的旅程中要跟随他。他们已预备了那道路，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